一个台风呢，我们从卫星云图上面可以看到还是一个中度台风，那强度的变化并不大未来呢逐渐就要进到这个北部海面了。所以今天呢，一直都在它的外围的云系的影响之下呢，北台湾持续的断断续续的在下雨雨量也逐渐的在累积。那中南部的雨也开始增多了只有花东呢因为在背风面算是影响比较小的地区。那我们从这一个雷达回波呢可以看出来它过去的路径呢这就是开始转向这一个北西这个方向了。那它也可以看到这个所谓的外围云系呢它所产生的回波呢，也可以看到就是断断续续的在北台湾这一带尤其它的雨最多还是有在地形上面雨会特别的多。另外我们也看到在中部南部这里也有降雨的这个现象，只有在台东花莲这里雨算是比较少的。那我们来看一下最新的警报的情形，这是下午5点，可以看到这个台风的路径呢，大概会朝北西这个方向慢慢的就进到北部海面，朝着浙江这个海面来前进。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个暴风圈呢大概就是整个都在海面上所以目前海上警报呢就是北部海面、东半部海面这个海上警报还维持着。那对陆地的影响呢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对台湾陆地的天气的影响呢，在今天晚上到明天上午这一段时间北台湾还有这个雨呢会持续的下大概就是维持目前这样的强度。那中南部呢雨会比现在稍微再增多一点。同样的在花东呢这个影响还是会比较小一点。到周6的下午呢北台湾的天气就会好转了。但是在中南部因为有西南风的迎风面这个雨呢会持续，而且会更大一点。周日以后的这个西南风呢会带来比较大的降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模拟的这个雨量，可以看出来，礼拜1、礼拜2、礼拜3，其实整个礼拜都可以看到在迎风面上面有大量的降雨。那在背风面上面是另外一种天气就是北部、东半部是晴朗炎热，但是在西半部呢就是比较靠西南部的地方呢常常会有大雨。那这个雨呢连续下7天都有这样的现象，就要注意了因为很容易致灾的以上是最新的气象。